面的碑文当中提到寺院的选址和建造时间，以及雍正皇帝为什么取名叫做觉生寺的寓意。雍正皇帝曾经说过，以无觉之觉，觉不生之觉之道，达夫正觉之旨。那么雍正皇帝呢，他十分的笃信佛教，在他登基以后更是对口中他叫做南朝陈太监七年同中，他是学术上面认为的最早的中国范中，在他的中体上有着陈太监七年十二月九日弟子沈文苏造中义口，中体上面是没有任何的分区的，他的文字呈横向排列，在他的起始部位有元始天尊说北方真武妙经的字样，在他的中曲部位是道家的符咒符号，它叫做乾隆朝钟，它是朝会典礼所使用的钟。那么我们来看这口钟上面它是没有任何的铭文的，在它的排背部位也有被磨错过的痕迹，都是没有字的，它的通体呢只有形态各异的飞龙皇帝的御题匾额。以前呢有句话叫做人过大钟寺，寺中大过人，我们看一看比人大的钟究竟有多大。我们这边请，它的经文有佛说阿弥陀经、妙法莲华经、金刚经等等各种经咒一百多种，同时它有着汉字和梵文两种文字，它的字数达到了23万多字，堪称世界